客人都无法存活的地方，零下80度的南极大陆，一群企鹅一只紧贴着一只抵御暴风雪。在这个滴水成冰的世界，企鹅妈妈要保证刚出生的幼崽不被冻死，而夫妻轮流交替的同时不能出任何差错。幼崽一旦落地，会在短短几十秒内死亡。当秋季来临之际，涌动的海水逐渐凝结，冰封的南极大陆正式进入极寒，没有什么生物能在这种低温下存活，但帝企鹅却是个例外。大量的帝企鹅从海洋往繁殖地迁徙，那里属于永久性冰层，能避免春季冰面消融导致幼崽坠入海中，以及躲避天敌的捕杀。由于无法飞行，数百公里的路程他们要行走近2个月的时间。宽阔的阿特卡湾是理想的产卵地，背靠冰山的遮挡能抵御一部分暴风雪的侵袭。大部分帝企鹅